住的地方，真的不知道它怎么生存的。所以有的时候看看别人在户外求生啊，就会特别觉得咱们的生活特别幸福。Yeah。突然听到我说话，肯是不是蛮激动的？因为刚才呢，我的麦克风呢有点问题，之前录的呢都没有声音，所以我用文字呢告诉大家究竟发生了什么。现在呢，我在青岛机场流亭机场这个外面，回来的第一件事情呢，其实要把我两天前在美国收到的产品呢，火速通过快递呢寄走。然后在青岛机场这边呢，四号门的门外呢，会有一个这样的顺丰，所以在这边呢。大家以后想寄东西的话是可以来这边的，记住啊，是四号门外。华为，嗯，哎呦，华为还有电脑了。对啊，很神奇。我怎么没想到微软啊？微软。我现在啊特别期待呢能够再次啊去这个青岛的市中心再玩一圈，因为这次呢也是从国外回来，中间呢到下一个目的地之前呢中间有一个6个多小时的一个转机的时间，这时间呢我觉得呢要浪费了。为什么呢？是因为上次呢在青岛待了一段时间，是因为我那时候是从国内先第一程呢是从上海飞到青岛，那个比较短途，而这次呢截然相反，是从温哥华直接飞到青岛，这个中间12个小时让我已经非常疲惫了，真的特别想再去市中心转转，但是我觉得这个时间再加上我的精力，我觉得今天呢非常遗憾的要放弃了，但是内心呢是特别想去周边玩一玩的，真的特别想去。然后青岛今天的空气呢挺好的，回国感觉非常棒。这呢就是中国的胶囊公寓啊，开个玩笑，它只是在机场的一个临时休息的地方。这东西呢别看啊地方小，价格可不便宜。啊，这有一个控制台，有电视，什么有照明。哎，为啥照明？两个灯，这边呢有一个放衣服的地方，这么小的衣架。哇，这边还有拖鞋什么的。这个地方呢别说啊，麻雀虽小五脏俱全。哦耶，带了，但是这好像是可以开换气，换气可以开，开了之后呢这边OK，好像是在换气，有点冷风出来。Okay. 充个电，先给这手机充个电。OK， 是没有在充电是什么意思？喂，我天哪！这个灯呢，还是有一个大黄灯在这边，这样的话亮很多。灭火器，这边酒店服务指南，这边还真有电视。哇，看看电视啊。麻烦问有没有那个 iPhone 的充电插块啊？就是那个小豆腐那个。能小后面那种是吧？
对，我这好像是插上没反应了。没反应？对，没有电的。稍等。好，你帮我看看，我是不是这个坏了还是？行行，我给你拿一个，行啊，一会儿。OK。稍等哈，我现在带客人看一下，一会儿给你送过来。好。刚才好尴尬，我把这帘子一撩起来，一双美腿正好那女的站我面前，差点走光了。这边有个缺点就是太热了，好闷热呀！啊，哇，太闷热了。OK， 它这有一个设计缺陷啊，没有给顾客考虑好。它的电视机呢是中看不中用，我觉得电视呢是需要一个遥控的，可是它这儿没有遥控，因为啊。它启动之后呢是这样的，是需要选择的，没法用。然后呢我把我的包挂在这里，插了卡，上面带个钥匙，这钥匙呢是存储这个行李用的。然后问了一下那个人说这边是没有空调的。在这边呢别看啊，躺一小时，躺一会儿，169，六个小时。但是呢我的飞机啊3-4个小时之后就开机了，我就得撤了，所以这钱花的我不知道值不值啊。但是呢我确实是有点累，没得办法，但我还是蛮喜欢这样的生活。一点隔音都没有啊，各位，一点都没有，所以就让你躺一会儿，让你想睡着是不可能的。下次等了以后多赚点钱，咱睡个更好点的。我突然想起很多人在做那些野外求生，他们那种生活环境怎么活下来的？像咱这种稍微糟糕一点的都有点难受，像在野外不是人住的地方，真的不知道他怎么生存的。所以有的时候看看别人在户外求生啊，就会特别觉得咱们的生活特别幸福啊。有一点厉害的地方在于他这边的 WiFi 信号还不错。那有时候一想啊，从今天开始呢就要在国内奋斗一段时间了，因为这种感觉是以前不曾有过的，也不知道未来路在何方，但我会觉得无论在哪里努力的话，虽然说生活方式的改变呢会让一个人需要花时间去重新适应，但我觉得这并不是难事情，只要努力其实并不难。在国外奋斗的好处是，哪怕你心力憔悴了啊，心力憔悴的时候，还是有一些，你看到之后会非常轻松的东西。比如说，在加拿大或者美国，你心情不好了，那你就去周围的公园看一看，那边呢没有拥挤的人群，只有一些，慢悠悠、慢节奏的一些风景。有时候呢，那种感觉确实可以让人安静下来。就浮躁的情绪呢安静下来。但比如说在国内的话，我觉得也有一种方式可以去放松，比如说去一个小酒吧喝点清酒，听听音乐。它这种放松的方式虽然不一样，但我觉得各有各的好处。说实话，我这次回来心情是挺开心的，以前呢没有那种特别开心，但这次呢我一回来那种开心呢里边还带一点小小的激动，因为我终于可以吃到中国的美食的同时可以回到曾经最熟悉的环境当中，带着不同的心智在这个地方努力一段时间，究竟会发生什么我不知道。其实我想让它变得更好一些，也希望大家能够订阅和关注我的视频频道，让我们一起多看看中国的生活。虽然说很多观众呢已经对中国的生活呢太了解了，每天生活在这里，但如果能换种生活方式或者换种乐趣的话，我觉得未尝不是一件好的事情。所以订阅米奇沃克斯，关注我的频道，让我再眯一会儿，然后等一下吃个饭。
会忘记工作呢？哎，刚才去门口的饭店呢，吃点东西。我本来想点一份牛肉面的，后来一看牛肉面好贵，58块钱一碗。当时心里边有点胆怯，然后呢，我就点了一份烧饼，一个煎饼呢，加一个西瓜汁，一共28块钱。后来想着等会儿可能上飞机还有餐，所以点了个28，现在吃得很饱。我的选择是正确的，幸亏没有点那碗面，一个是可能吃太饱，第二个是太贵。哎呀，文章也写完了，本来想借这个地方呢好好休息一下，结果真的是太多事情发生，没有好好休息。现在呢，等下就登机了，然后在登机前呢眯上15分钟。Hey Siri, set a timer for 15 minutes. Okay, 15 minutes and counting. 一会儿见。哎呀，不敢睡，我怕我睡过。好了，时间到了，还有一小时呢，之后登机。我想个办法把我电脑保护起来，因为这是很新的。我回来之后，这个新的电脑竟然上面有很明显的划痕，我心里很痛苦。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有那么大的划痕。下次我应该垫个东西在里面。OK。住的地方太好了，可以与虫共眠。哇，这厉害！